一名女子骑机车鬼鬼祟祟不断东张西望，接着将机车停在无人的住家，自己挨家挨户的查看，其实她就是在找寻目标行骗，假装是附近民众的亲戚，以没钱加油当借口到邻居家借钱，金额不高，几乎都几百块，来降低对方戒心，不会去报警。住楼上，我想之前他也是有亲戚的女儿住他家，他说啊住在这里，他自己就住在上班，好、哦，等他比较有钱才出去外面住。你说真正困难帮助没有关系啦，用这样子每家每户去骗是不应该啦。受骗邻居相当生气，女子利用左邻右舍的感情来行骗，行径曝光就有民众将监视器PO网，立刻引起热烈讨论，大家纷纷留言说这名女子是惯犯，而且借钱理由千奇百怪，要去医院钱不够或车子没油，还有人说这名女子骗术升级，之前都是敲车窗借钱，现在直接登门。应该四五件以上，因为会造成这样困扰嘛。一旦是你用别的名义，那如果说哦，邻居不知道，就跟你追讨钱的话，那我觉得很莫名其妙。他是利用同情心，用那种小额借款的方式，让民众误信他是真的是没有油钱啊，或是有相关的可怜的情况才那个借他钱这样子。据了解，这名女子疑似遍布台中各地来诈财，行径夸张。目前警方调阅监视器，巡线锁定目标，追捕到案。记者龚玉德、谢云珍台中采访报道。